大家好，这里是机电 DIY。今天一个客户他来一个可以按摩的那个靠背，说现在已经不能按摩了。我们拆开看看是什么原因。这就是内部结构，这个位置好像是个电机。我们先来测一下电机有没有阻值。电机的阻值是350欧。我们再来看一下电机到这个控制手柄的线路有没有问题。红色在这个位置转变成黄色，这是黄色。我们可以发现，电机线红色到这个黄色这个位置已经断了。我们搁这个接线端指着看一下，红色线这段是好的，黄色线到这个位置已经断了。我们再来看一下黑色，黑色在这个位置转成绿色了。就是这根绿色，我们看它有没有断。这根线是好的，说明是黄色线已经断了。再来检查一下这个电源线，电源线是转成黑色和红色。我们看这个位置，黑色这部分是正常的。我们再来看红色，红色也是正常的。我们再来看这个黑色和红色到这个小板线路是不是正常的？黑色线，黑色线是通的。再来看红色线，红色线也是断的。下面我们就来找一下黄色和红色线在哪个位置断的。经过检查，发现断点都在这个位置。我已经把这个两个地方拽出来了。下面我们给它接好就可以了。下面我们把导线套上热输管，给它焊到一起。下面我们通电试一下。刚才一通电，保险丝烧了，看来它还有别的故障。我们来测量一下，这支二极管短路了，这支也短路了，二极管烧了2只，然后可控硅也是坏的。下面我们把二极管和可控硅拆下来，更换一下。为了防止再次烧保险，我们在输入端串入一个200瓦的灯泡来试一下。下面我们通电试一下。
灯泡没有闪，说明没有短路。现在已经可以正常工作了。现在已经修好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